集李泽峰一代枭雄的热播，也是让观众们记住了那个棱角分明、个性沉稳的黑娃。此后伏击中的翟耀、卧底中的沈若涵、乱世丽人行中的何楚天更是受到了众多粉丝的追捧。如今他在新剧《骑士的手套》中又将突破自己，饰演一位民国硬汉哦。6月27日，大型民国传奇连续剧《骑士的手套》在上海举行了开播发布会，导演李映携主演李泽峰、武强、李依林、刘冠祥、王佳宁齐齐亮相，为第二天在上海电视剧频道开播的新剧卖力吆喝。因为我们其实这个戏它不跟以往的首先我们讲上海滩的事情啊，跟以往的黑帮的争斗啊，跟以往的这种谍战啊，或者说是这个抗战戏，区别于就是我们真的是在讲人，在挖掘人的本性的东西，善与恶的本质的东西来源于哪儿啊。我这个人是善良的，我这个人出生就是魔鬼吗？不是的，他怎么样一步一步的去走到无法回头的这个边缘啊，有的是这个社会的大背景推使着你在往前走啊，有的是真的是事件的推动啊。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戏的最大的看点就是我们可否能在这个戏里头中能看到自己的影子啊，当我们遇到这种事情的时候，我们会怎么样去面对真正的自己。想说这民国剧还能警示现代人，果然该剧的现实主义意味很浓厚哦。立意如此深刻，那对于演员们的挑战肯定不小。此次在电视剧《骑士的手套》中，李泽峰在剧中饰演具备多重身份的白竹生和慕容柏。白竹生在被诬陷为海盗同谋后导致家破人亡，出狱后在香港又因救下英国商船被授予骑士勋章，为了复仇改名换姓为慕容柏，多年后返回上海化身为白石侠，在上海滩行侠仗义。就我是觉得比较累啊，我这个角色比较特殊，因为他是一个人，但是呢他有三个身份，前面是一个船员，然后呢他又是一个行侠仗义的白石侠，他最后呢又是一个爵士，所以呢给我感觉其实在创作这个角色的时候也很过瘾，同时还很累，累主要是心比较累一些，因为在角色之间转换，心境也不太一样。主要对于我来说，但同样我觉得挺幸福的。因为演员嘛，职责就是创造不同的角色。那么在一个戏里，能有三个不同的角色，我觉得很幸福。妥妥的痛并快乐着嘛。对于演员来说，互相之间擦出火花也是会让剧情更加精彩。在剧中，李泽峰和武强就曾是一对好兄弟，双雄对决据说是该剧的最大亮点，不知道这两位演起来感觉如何呢？就是我们两个在这部戏里面其实挺不一样的，因为我们并不是好像想着两个仇人见面，或者是因为毕竟是兄弟嘛，没有那么的就是像以往有的那么激烈，但是其实我们在话语之间，因为人与人见面，在话语之间的有的时候，导演老说一种平静的力量，其实比我们如果真的是像真枪相对来的更观众更揪心一点。这个戏可能潜台词中更多，对对，没错，是扣那个小点，尤其是后期我们两个这个人物之每一次见面其实都是在智斗，对，没有在明斗。看来这内心戏也挺多的嘛，喜欢的观众朋友们可别错过喽。上海报道。有趣短视频土豆。